大概说明一下，因为我这个课程哦，总共分两个阶段，36、36，总共我的课其实分量非常的重。哦，啊，也很感谢那个这个自强公益基金会愿意把这个重担交在我身上。哦，那表示说我应该有那么一点点的能力啦，哦，可以足堪这个重任哦。那我的大概两个部分哦，第一部分就是我会先从 VBA 到 Python， 再到网络爬虫的应用。那特别注意哦，这段路看起来好像就这样讲，但实际上哦，你要学习的时间其实一般来说还蛮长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第一个哦，VBA 本身呢，哎，就是一个专业了。OK， 哦，那你第一个啦，哈，还是先要了解什么叫 VBA。第二个的话呢，再到 Python。所以啊，因为我们这个课程时间有限啊，这两者之间的取舍哈，我可能哈，我们会以这个为主，这个为辅。那也就是说哈，我这个课程的定位哦，哈，就是。但我不知道课纲里面有写的，就是说我可能会希望你们预先已经会 VBA， 再来学 Python。那也就是说，我 VBA 其实前面还有至少两个课程，一个 VBA 的基础，一个 VBA 的进阶，再到 VBA 自动化到 Python 哦。OK 啊，但是你如果前面两个课程没上过哦，也没有关系啦，反正我也会把相关的程式告诉你，然后呢也会提供给你怎么去 run 的方法，至少你会 run。然后细节部分的话，也许你再去补前面的部分，那怎么补呢？啊，其实网络上 YouTube 蛮多的，啊，你也可以自家稍微看一下，啊，那如果实在是还是觉得没有系统的话，也欢迎再去上，不这样有点自入的感觉。其实我不是特别要做刻意的这种动作，但是我还是希望说你们可以比较踏实，就是。一步一步的做啦，只是说我知道大部分时间都没有时间，那你没有时间又想要全部学完，这根本就是一个矛盾。所以哈，我是建议啊，当然你就是尽量抽时间嘛，你就是把你一些哈挤都挤得出来的时间哈拿来学习总 OK 啦。哈，反正这个方法大家知道一下。那另外的话呢，等到这些都 OK 了，那我们再来就是做什么网页的截取哦。所以说后面的话慢慢还要加资料库。哦，如何把 Python 跟资料库串接在一起，然后甚至把 Excel 当资料库，或者如果你有些 data 在 Excel 里面的话，那我们要怎么样去从 Excel 抓取资料到 Python 里面做处理？哦 ，OK， 那，啊，其实 Python 有些功能哦，跟 Excel 蛮像 ，Excel 里面有枢纽分析嘛，啊，其实哦 ，Python 里面有类似功能啊，只是说你要外挂，哦，所以前面部分呢用的外挂比较少，到后面的话通通都是外挂，那你会想说。老师，为什么那个Excel 里面 VBA 也很多事可以做啊？那为什么很多人还会慢慢倾向用 Python 来做？第一个哈，因为自由软体不用钱，哦，哎，费用其实是很大一个诱因，很多厂商要付费跟不付费之间，当然会选择免费嘛，对不对哈？因为没有成本。那第二个是说呢哈，像 Excel 里面的函数库嘛，它是固定的。比如说它的 Excel 大概250几个函数，VBA 大概100多个函数。那如果说你要其他新增其他的函数库的话，哦，就没那么简单的，哦，因为它等于是写固定的啦，很多都是写死的。但如果你是用 Python 的话，哦，就非常多人哦，就是已经帮你写好很多的函数库，有点像外挂。那写好之后，你只要怎么样把它抓下来。然后再 Python， 哎，就可以延伸出很多本来做不到的功能。比如说呢，我们爬虫好了，像 Excel 里面也可以爬啦，可是它有些功就只能做到阳春功能。但如果你要进阶功能哦，它没有了，没办法外挂。那可是 Python 哦，哎，有很多外挂，所以你只要懂得怎么样把外挂抓取到，放到 Python， 并且拿来 run， 哎，你就可以达到你要的功能了。另外举个例子啊，像什么？像我 YouTube 影片好了，上面不是要加字幕吗？那加字幕不是一件很麻烦的事情，你要怎么加字幕？各位应该都知道吧？应该都有看 YouTube 吧 ？YouTube 上面有的有字幕，有的没字幕，对不对哈？然后就有同学问说：“老师，为什么你的影片上面都没有字幕？”我就反问说：“那你要帮我加吗？”啊，对不对哈？那加字幕多麻烦呐，对？如果一般照传统的方式，就是你一边听一边打，一边听一边打。而且打字速度要够快，
哦，然后还有时间轴问题要对准嘛，不能说时间啊、讲了那句话字幕才出现嘛，你要刚好对准。所以光上字幕有时候比哈、哦、你拍个影片的时间还要多好几倍嘞，对。所以为了要解这个问题啊、哦、，Python 有解决方案，什么方案呢？就是啊、哦，可以呼叫 Python 抓那个 Google 的一个外挂，什么外挂？语音辨识，辨识什么呢？把声音档变成文字档，再套用到时间轴，哎，不就 OK 了？哦，所以之前我就做了一个尝试了哈、哦，哎，真的用这种方式，哎，真的让我节省很多的时间，有没有？自动把我只要把 MP4 档给他，他帮我把那个字幕全部都辨识出来了。然后呢，另外也可以有一个时间轴的东西，把它顺便算好时间放进去，马上就有字幕了。哎，所以你会发现我有些影片上面是有字幕的哦，因为我之前也踹了。哦，但是你想说，那老师你怎么不是全部的影片都有字幕？我当然也想啊，可是还有个问题 ，Google 的那个哈、哦、语音辨识哈、哦、辨识率呢，差不多 95% 吧，也就是 5% 哈、哦、还是有错误，那错误怎么办？还是要人工，对不对？哦，还是要有人去把错误的给挑出来，打上正确的，光那 5% 哈、哦。也花我不少时间，所以我怎么样？我刚开始就实验性的，也许啊、哦、十个影片就做一个，十个影片做一个。所以如果将来你有看到字幕的话，也不要觉得很惊讶哦。OK， 类似像这种应用很多啦哦，跟各位讲一下。那其他还有像分析，还有视觉化部分，那这些其实就很像是使用 Excel 里面的那种枢纽分析图啊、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能做到的事情。那在 Python 也可以做得到 ，OK。那不过就有同学问老师，我干脆用那个嘛 Excel 的枢纽分析不就好了？哎，不一样嘛，因为总有些东西哈、哦，在 Python 里面还是比较强大的。而且如果你的还有付费的问题，就我刚刚提到的 ，OK， 大概会有这些。另外的话呢，这些事情哦，基本上 Power BI 哈、哦、也很多也可以做出来，对吧？你们好像课程里面也有 Power BI。但是属性也是不同的啦 ，OK， 就会写程式的人来说啦，哦，其实不是很喜欢那种视觉化工具啦，因为它有些东西做得出来，但有些东西就是做不出来，哦，所以的话呢，哈，可能要针对不同工具啊去做使用哦。好，那再来的话，后面我会把那个课程哦，也稍微做几点，一点是介绍我是谁，因为我讲这么多，到我是谁哈。参考书目、课程简介 ，OK。那首先的话呢，哈，我们的课程大概规划总共有36小时，所以我会拆成这几个，哦，大概归纳起来。那里面的话呢，哈，也会顺便哦讲到有关证照的部分。所以如果你对于证照有需求的话，啊，比如说你以后要转职啦，要这个升迁的话，你需要 license， 哎，或许这边也是可以跟各位分享。怎么去考证照，好、哦、啊，证照怎么去准备，有题目，总共就90道题啦。另外的话也可以当成各位的练功题啊、哦、如果你有时间把90道题啊、哦、练到手去考试，也可以拿到证照。90道哦 ,OK, 不是那么简单的，每一道题其实都有一定难度哦 ,OK, 齁、哦。好，那这个大概的方向是这样齁、哦、所以基本于今天的话就是开发环境，还有基本语法跟结构控制，所以待会会把环境弄起来，然后再来讲一些基本语法跟结构控制哈、哦。那再来就回圈叙述等等的档案处理啊、比如说你外部有什么，TXT 档啊、纯文字档啊，然后 CSV 等等的外部档案，那我要怎么样把这个档案读到 Python 做处理 ？OK 哈、哦。啊，另外的话还有资料库，因为档案毕竟只是暂时存放资料，而且没有什么太大的结构。那如果你要有结构性的话，而且要长永久性储存，那你恐怕需要资料库。那资料库的话呢，在 Python 哎特别的，而且资料库非常非常重要。如果程式没有资料库，那写这程式要干嘛？所以你会发现啊，很多时候我们应用都跟资料库非常非常有关系。那在 Python 里面的话，啊，会用到所谓的 SQLite 它内建的一个这个资料库哈、哦，那我会用最重要的部分跟各位讲，资料库到底能做什么，要怎么做，哦，比如第一个啦，那要做哪些？第一个你要建资料库嘛，第二个你要建资料表，
有没有？资料表里面要有栏位，看要几个栏位，然后呢再把资料放进去嘛。OK， 放进去之后，人家把它读出来嘛。好，大概就是最主要的，建资料库、资料表、新增资料、查询资料，对。那顶多就是再加上，如果不要的资料就把它删除，如果有错误的资料就要把它修改，哎，大概嘛，删除修改。所以基本上哦，我们后面的重点就是建资料库、建资料表，里面增加栏位，然后呢再来就是新增、查询、删除、修改这些功能呢，如果你会的话，那基本上哦，资料库大部分功能也都没有问题了。像一个进销存系统啊，或者什么样的系统啊，用来用去呢，大体上就是这些功能去延伸的，哦，也逐步使用的哈。OK， 那其他的话呢，还有就是说呢，哈，我们的证照考试一到这边规划是到一到五类啦。OK 啊，啊，其实理论上它是有九类，不过它拆成两个版本，一个是基础的，一个是进阶的。啊，基础都一到五类，进阶的话六，再包含六。到九类，哦 ，OK， 那理论上我们规划是总共是50道题的哈，啊，如果程度比较好的，我建议你90题全部做完，哇，那基本上你对 Python 哦，理论上有一定的了解了，哦 ，OK， 那后面的话呢哈，还有就是怎么做一些实战的，包含就是处理网络资料 ，OK 哈，像爬虫啦，像。网络上的开放资料 ，CSV 啦、JSON 啦、XML 啦，哈，然后或者下载一些网络的相关资料。那这边呢，我会搭另外一张证照，啊，跟那个网页资料截取有关的，这张有关爬虫的那个证照 ，OK 哈，那里面也是一样有40道题，对吧？哎对，然后40道题吧 ，OK， 那跟应该是，不，这个比较复杂，它好像。一类好像五题的样子，所以总共20道题，哦，都是跟这个网络截取有点关系的哈，哦。OK， 那请各位先把这部分哦稍微了解一下好了哈，哦。那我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，你们待会哈，哦，就先大概初步了解一下，就是有关这个我们课程的哈，哦，这个部分啊，哦。那另外就是那个云端上面，我有把哦刚刚我的那个。资料放云端，好，另外的话还有讲义部分，我刚刚秀的简报哈也有放在这边，好，你们如果想要再了解一下的话，可以看一下云端部分哦。那画面呢，先还给各位哈。